你去看花木，你去看大地，你去看天空，它自然它本身有一个讯息，可是那一个讯息，你要用心去感受的，去体会的。大自然生物、植物、动物、昆虫、花木、树木、溪水、外太空，所有的一切，每一个自然，它有一个自然的轨道，有一个自然的内涵在那个里头。那你有看到吗？社会的一个规则，社会在规定下的规则，我们去做，那个东西叫人为的规范，它会变。可是那个人为的规范，我们也必须要去遵循。所以变成说，有一些人为的规范，你会很不自在，很不舒服，因为那是人为制造。人为制造的，它有的时候只是为了一个团体，它没有照顾到每个个人的需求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当一个人为的规范越僵化，人在这个规范里头呢，会越不舒服，越不自在，然后越被框住。所以我讲的那个自然的那一个律动，我们每一个生灵，或者是你觉得它是无感的大自然的，你感觉它是没有神识，其实它都有一个它内在蕴含的，我们讲奥秘好了，它都有的。那现在就是说，我们已经习惯在人为的世界里面，我们如何来去发现每一个东西，即便这个地板它有一个奥秘在，它一定有一个，那你怎么去发现它？好，那这个是在维基百科里面的一个定义，最广义的就是自然界。那物理学、宇宙、物质世界，你看这些都叫做自然哦。凡是在正常的轨道，没有人为的元素的，都广泛的称为自然，这样了解吗？那原来这一个自然的英文的意思叫什么呢？叫 nature。那它原来就是来自于拉丁文，它就是指这个 nature 的这个拉丁文呢，它原来的意思就是 the course of things 就是东西 ，nature character 就是一个含有自然的特性，那个 character 就是一个个性的意思。那他说原来是翻译为植物、动物，还有其他的这个界面的面貌所产生出来的一个内在的特色。然后这个字呢，它呢也是原来的文献就叫做植物。总之，这个就是自然的一个解释。那还有这个字，这个字呢原来是苏格拉底，所以我们就说最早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西方的知识呢，它其实是来自于希腊的哲学，有很多的根源来自希腊哲学。那当然，我们东方的哲学，佛教的，还有儒家的这些思想。好，在维基百科呢，它把自然笼统的定义成这些方面。第一个呢，地球，所以我们身处在一个自然里面，这个整个地球，然后生命，有生命的生态的系统，然后一个是人与自然。其实人与自然没有去认识到人跟自然的关系的时候，你当然就会产生了破坏，因为你是依附在自然而生存。你达到一个人跟自然的关系的平衡的时候，自然会保护你。不止这个，然后再来就是物质跟能量，再来就是
不在地球。刚刚讲说地球是一个自然，那不在地球的自然是什么？外太空，外太空。所以其实地球，我们觉得地球很大，地球很大，其实地球只是一个整个宇宙的星河的其中一个。好，歌颂这个泰戈尔，我非常欣赏泰戈尔，非常欣赏他。他说呢，果实的事业是尊贵。他的话是很有哲理的哦，你们慢慢思考，老师慢慢念，你们慢慢思考。果实的事业是尊贵的，花的事业是甜美的，但让我做叶的事业吧。叶是谦逊的，真心的垂着绿荫的，非常美。可是泰戈尔去看果实，看花，看叶，给他的是一个生命这么大的